好，我們接着來看最後的這一小段啊。La loi prévoit également la possibilité d'anticiper cette acquisition de la nationalité française avant la majorité. OK，la loi 表示法律嘛，那後面這個 prévoit，它的原型是 prévoir。那麼要知道在voir 的前面加上 pré 這個小前綴，它其實表示的是一個提前看見。pré 表示提前，例如 prévoir 就是預見，那麼 prédire 就是預言。例如 pressentir， 就是預感，因為 sentir 表示感覺 dire 表示說。OK， 那麼 prévoir 這個詞最基本的含義就是預見。好 ，prévoir quelque chose， 預見什麼東西。那來看一下例句 ，Il a prévu le changement de temps， 他預見到了天氣的變化。OK， 那麼看下一個 ，Il a prévu de rentrer plus tôt。那麼這個 prévoir de 後面加一個動詞原形，它表示的是什麼呢？表示的是，叫提前的安排、計劃做什麼事情。它可以等於 envisager de faire quelque chose ou planifier de faire quelque chose， 都是表示預見到、提前安排、計劃做什麼事情。Cette place est prévue pour les handicapés。好，那麼在這兒呢，用到了 prévoir 的另外的一個意思。那麼第一個我們說的是預見，第二個呢是指計劃安排，第三個呢，做一個被動，經常表示的是 être réservé à， 意思是為什麼專門預先安排的。Cette place est prévue pour les handicapés。那麼這些位置呢是專門為殘疾人安排預留的。OK， 好，這是 prévoir 這個詞。那我們在這兒看到說這個法律呢，它提前預見到了什麼事情呢？好 ，également 或者是它提前安排了，提前計劃了。également 也就是 aussi 比較書面的用法。好 ，la loi prévoit également 同樣的法律呢也提前預見到了 la possibilité 一種可能性，什麼可能性呢 ？d'anticiper cette acquisition。anticiper 這個詞表示的是 OK 提前安排，比如說 anticiper quelque chose， 我們可以說提前去做一件什麼事情，例如 effectuer quelque chose par avance。par avance 這個詞就是提前，那麼 effectuer 就是指執行、落實的意思，所以 anticiper quelque chose 就等於 effectuer quelque chose par avance。好，再看下一個 anticiper l'heure du départ 表示的是提前這個出發的時間 anticiper 就是把出發的時間提前多長，就提前1個小時之類的啊。anticiper l'heure du départ。anticiper un paiement 說預付款，提前付款。這個 anticiper 就是指的 effectuer quelque chose par avance， 提前去做什麼什麼樣的事情。好，那麼這個法律呢，它預見到了這樣一種可能性，就是會提前去把這個 acquisition de la nationalité française 法國國籍的獲得呢，去提前落實的一種可能性。在什麼提前到什麼之前呢 ？avant la majorité， 在大多數人都去申請這個法國國籍的時候呢，有一種可能性就是你可以去提前申請。La nationalité française peut également être réclamée par les parents étrangers de l'enfant mineur dès que celui-ci atteint l'âge de 13 ans。好，那麼獲得法國國籍呢，還可以 peut également être réclamé 申請 réclamer 表示公開的去要求提起申請。好，比如說這樣一句話 Les habitants réclament la fermeture de l'usine chimique， 就是居民們他們在要求關閉化學工廠，關閉化工廠。OK， 那麼在這兒呢 réclamer 也就是公開的去要求申請這樣一件事情。L'enfant réclame l'attention de ses parents， 小孩子要求能夠獲得父母的關注。Ce travail réclame une grande patience， 說這個工作呢需要很大的耐心。好，總之 réclamer 就表示是要求或者是公開的提出申請。你在這兒呢說到的是法國國籍也可以通過這樣的方式去申請，由誰去申請呢 ？Par les parents étrangers de l'enfant mineur。好 ，l'enfant mineur 指的是未成年的小孩子，那麼由他們的非法國，也就是外國的父母提出申請。Dès que celui-ci 這個詞呢，就是指
離它最近的陽性單數的這個名詞，因為 celui 指的是陽性單數，系就是指離這個詞前文當中離這個詞最近的那個陽性單數名詞，也就是 l'enfant mineur。那麼 dès que 表示一怎麼樣就怎麼樣。好，一旦這個小朋友呢，他已經到達了13歲這個年齡段的時候，他的外國的父母就可以去幫他申請法國的國籍了。好，條件是什麼呢？ À condition que l'enfant donne son accord， 只要條件是小孩子自己是同意的。Et qu'il réside en France， 還有就是這個小孩子要住在法國。Depuis au moins 5 ans，depuis l'âge de 8 ans， 他住在法國要怎麼樣？要至少住夠5年的時間，而且是至少是從8歲開始的。那麼這樣子8歲到13歲就至少是5年，也就是你從8歲起，最少從8歲起就開始住在法國，到13歲你已經達到5年的法國的居住期限。這樣子，即便你的父母在國外，父母也可以為你去提交申請法國國籍的申請。好的，好，来我們來強調一下剛才沒有講的語言點啊。第一個是 un adolescent， 就是青少年，下一個 un mineur， 也就是未成年人。un jeune 青年人， un majeur 表示的是成年人， un adulte 也是成年人。那麼下面這兩個經常混用，好，大家要記住這些小詞哈，表示年齡段的。好，下面一個我們還看到了一個 atteindre 這個詞，我們剛才說是到達13歲這個年齡段，那麼 atteindre 這個詞本身就是指的到達，它在最具象的意義上，也就是具體的意思上，就是指到達某個地方。例如 il a atteint Paris avant la tombée de la nuit， 在夜晚降臨之前呢，他到達了巴黎。好，再看 il a atteint son but， 他已經實現了他的目標。好，這就是比較抽象的，他實現了目標。OK， il a atteint un haut niveau de français， 他到達了一個比較高的法語水平。好，下一個 il a atteint ses 20 ans， 他已經實現這個不是實現，是這個到達了他的這個20來歲，實際上就是他已經有20來歲了。哎，你可以用 atteindre 這個詞表示到達任何的一個階段，任何的一個界限，都可以用這個詞來表示啊，這個叫 atteindre。好，下面一個是 à condition que， 這個詞呢要特別的注意，它等於 pourvu que， 都是指只要怎麼樣，後面要加虛擬式這個句子當中。那麼我們剛才看的這個句子裡面的兩個詞，一個是 donner， 一個是 résider， 都是第一組的規則動詞。那麼第一組規則動詞在 je tu il elle 和複數的 il elle 這幾個人稱變化虛擬式的時候，是跟現在式虛擬式和現在式長得差不多，就在這前4個人稱和後面2個人稱長得完全一樣。那麼實際上它也是已經變成虛擬式的樣子了哈。OK， tu peux y aller à condition qu'il soit d'accord， 只要他同意你就可以去。好，下一個。那麼如果後面不加句子，那就不要加 que， 注意要加從句中有句子的話要用 que 來引導。那如果不加句子的話，你就用 de 就可以了，叫 à condition de。Tu peux y aller à condition d'acquérir son accord ou d'obtenir son accord。你可以去，只要你獲得了他的同意，只要你獲得他的同意。OK， 好，來看最後一個小語法點。叫做 le code civil le code pénal。 我們剛才看到最後的這個，它在括號裡面，就是這篇文章引用自哪裡呢？引用自 article， 表示是第幾條第幾款。那麼從21到11條這個民法典裡面的規則哈，後邊這個 code 就指的法典、法則、規則。那麼一般如果是大寫的話，連起來叫 code civil 就指的民法典。那麼刑法典就用的是 le code pénal。pénal 就是指刑事的 ，OK，civil 就是指民事的。好，那麼我們在法國呢，會有一些人他的護照過期了或簽證過期了，但是繼續留在法國，我們把它叫做 les pieds noirs， 就是黑腳。那麼這些人呢，經常會被警察去就是攔住你去查什麼呢？查你的 l'état civil， 也就是你的身份，你作為一個公民的身份。état 指的是狀態 ，civil 就是指民事的、公民的。好的，那我們接着往下來啊。接下來呢，我們就來複習一下剛才我們講的所有的這些內容。好，先來看第一個 prévoir， 表示的是預見。那麼預見這個詞我們說了，你可以說 prévoir quelque chose，
也可以說 prévoir de faire quelque chose， 表示計劃做某事。在被動句當中呢，你可以用作叫做 quelque chose être prévu à quelqu'un， 表示什麼東西是提前為某人準備好的，然後要記住它們相應的近義詞。好，再來一個 anticiper， 依然還是提前的意思，但是這個提前呢，指的是提前落實什麼東西 effectuer quelque chose par avance。OK， 然後呢，法國國籍的獲得，那麼這是個固定短語，需要你直接背過來就可以了。好，下面一個 réclamer 表示申請法國國籍，那用的是 réclamer， 它表示的是需求、要求、公開的去申請什麼事情。OK，l'enfant mineur， 記住 mineur 這個詞表示的是未成年人。好 ，atteindre， 好，它可以表示到達，在具象上到達一個地方 atteindre Paris， 也可以是抽象上實現一個目標 atteindre un but，etc， 也可以指到達一個年齡段。好 à condition que 後面要加虛擬式，如果你要用詞的話呢，用的是 à condition de faire quelque chose。好，那 au moins 表示的是至少，最後一個 code civil 指的是民法典。好，那我們課文呢就講到這個地方。